署已经针对防洪洪台发布海上洪台警报，按算上紧，明仔载就发布陆上洪台警报。日本首相高市早表示，台湾有代志关系日本存亡，伊强调这是慎重判断，未来退回发言。美国联邦政府因为预算无过来关门，这回历来上久，但美国参议院通过临时资金送奖励目标管。观众朋友好，欢迎收看公视台新闻世界通，我是曹欣。洪台未来啊，洪已经通过菲律宾，按算今日明仔载会来上北，拜三拜四会上挖进台湾，甚至会登陆台湾。气象署已经针对洪台来发布海上警报。这陆上警报呢，按算上紧哦，明仔载早起就会来发布。伊个洪会伫拜三暗时对台湾西部，尤其是芬加南地区爱来注意，因为真有可能会对迄搭来登陆。好雨会安怎来落？气象署表示讲，明仔载咱台湾因为受到风台外围环流的影响，即个水汽真饱，佮配合着即个东北季风，所以咱看到气象署即个图，真清楚会知影讲，即个北部、东部会来落雨，水汽有够饱。尤其是伫咧大台北、到加宜兰、花莲、到即个恒春半岛呢，会来变大雨，咱观众朋友真正爱注意。好，也伊个风台会伫咧拜三暗时对台湾的西部，尤其是讲即个上可能的，就是伫咧芬加南地区来登陆。拜三呢，中南部地区、华东地区都会来落大雨。北台湾这边哦，虽然讲即个雨势呢有较减，毋过因为甲是有水汽，所以有缘有雨水。重点，洪扫来到咱台湾，这洪台袂使大意，因为这洪台已经造成菲律宾重大的这个损失，全台湾拢会落雨，请观众朋友一定要注意，一定要有准备来注意安全。大雁降起来，一只拍过厝顶，洪台过境为菲律宾带来强风大雨，大水搬过市区，民家厝前头沙水一直流。第四届地区居民紧急撤离，强风大雨造成部分地区停电，北部各省停班停课，海陆交通阻断。当局表示，这摆洪灾至少造成2死，140万人撤离工园，未少市区的厝风吹倒，树啊、电话条啊也倒规片。风雨过了后，如苍苍。Opo, actually po di po talaga kami makatulog kagabi kasi paghampas po sa yero namin, yung sa hangin po, grabe talaga. Maririnig niyo po talaga at yung mga nagsisulugan po ng mga puno. Hindi po ako nakatulog. Yung mga apo ko, sabi ko mag-pray tayo para hindi tayo mapan. Nakaupo lang ako, nag-pray sa Panginoon. Hindi ako nakatulog nung kasagsagan ng bagyo. 洪台过境菲律宾了后，开始北转，渐渐挖进台湾。气象署尾仔吧发布海上洪台警报，洪台目前也是中度的规模。过去3点钟有淡薄增强，提醒东沙岛海边巴士海峡、甲台湾海峡南部海边作业的专家注意。上近拜二会发布陆上洪台警报，洪台伫拜三到拜四上挖进台湾。台风会逐渐进来到我们的陆地的附近，不过因为现在目前它的时间还比较远一点，我们不太确定说到时候它到底接近我们程度是如何，或者是它在哪个地方登陆，这都是我们要持续密切的观察。洪台外围环流甲东北季风强盘效应，拜一日暝了后，大台北山区甲规个东半部雨搁较明显。拜二日时啊，雨加大，局部地区有大水河等级以上的落雨。洪台中心有计伫拜三通过台湾验过就拜过程，各种模式拢有测。洪台检测态势明确，陆上警戒范围爱看到时环流的大小。或一些共伴啊，或者是它的一些外围环流在东部造成的一些强降雨，这个是无法避免，但是应该跟之前的几个台风比起来，应该是相对和缓很多。洪台渐渐挖近，气象署针对21县市发布强风特报，尤其台中市屏东县、北河县、甲连江县局部地区有准风在1级以上发生的几率。沿海风景继续增强，东北部沿海已经有累积6公尺的淹源。公视新闻采访报道。高雄甲西伫咧下晡发生规模5.3的地震，嘉南地区、高雄地区震度是来到4级。地震测报中心就预告讲，3天内会阁有地震尾。好，即马哦，洪台阁要来，即个中心呢，就提醒观众朋友啊，因为即个地震呢。即个土白会来松软，洪台过来，即个山区会真危险，就卖去。遐即摆地震哦，甲今年出的即个嘉义大埔大地震敢有关系？地质学者认为讲有可能，爱继续关注。
着下电火弄啊弄声响，伫高雄这大楼的13楼明显感受到地具翻新。7日下晡1点，高雄市嘉前区发生瑞士规模5.3地震，深度干才7.8公里。高雄、台南加起震度拢有4级。台南南西区也感受天摇地动，位于巨蛋绿植温泉暗时起因看到有时间超过10秒，有这面体挂在顶悬的脚踏车也强要落落来。初步判断，主要还是有2个板块相互碰撞的影响。4级的影响大概在嘉义、台南、高雄这个地方，然后4级影响的时间大概是10秒钟左右。地震测报中心指出，震央的所在是板块高车破碎的所在，3日内可能也有规模7.5到5的地震火，因为风太外围环流带来雨势，民众若要去山区活动，要特别注意。地质学者陈文山分析，这地震是属于嘉南地区西部路线带，发生伫脱地断层，不是罕见。不过观察这个所在，跟过去比起来，最近发生地震的频率是较高。南西地震之后，虽然那个频率降低了，但是这个区块里面，你看每个月还是有几次在这边这一块最近这一块的频率算是比以前都高了。今年初，嘉义大埔乡发生规模6.4地震，造成边海台南市南西区真侪厝倒去。学者感测伫这了后，嘉南地区的地震确实比过去多，可能是年初地震牵动这所在断层，要一直保持关注。记者综合报道。即马要食卵爱真注意，因为中华抽验鸡卵所验到农药分布年这代谢物是超过标准3倍。即马落去查，发现讲有问题卵拢是对文雅跳无场来。农政单位即马等来了解讲相关用药敢有问题，卖理清敢是甲附近的产地有关系。鸡仔伫人仔来徛几排，有诶已经生卵。中华鼻头这间饲鸡场生产的4批鸡卵，测到风验出有农药、分普年的代谢物超过标准，车站中华关动物防疫所的人员去稽查。先了解它的，它这次为什么这个药物？中华关卫生局伫市面上咧卖卵内底验出分普年的代谢物，内底量有到0.03 ppm， 超过标准值的3倍。经过调查，有问题的卵差不多有15万粒，拢总有9项商品受到影响。鸡卵顶悬来源的号码拢是I47、控诉5，代志爆出来了后，是引起众人的议论。当然是有时候会担心啦，我注意就注意说它有检验合格，是这样子，就会特别去看。对，会看。可是就是怕那个心脏会有。对啊，因为它喷下去，它会饲料一定会那个漂亮，不是那个东西吃到。残留会吃到。哎呀，会残留。验到农药啊超标，这个卖鸡卵的农民并无对外说明。中华关动物防疫所表示，这个饲鸡场有饲49000只卵鸡。采购接到卫生单位通知了后，随做移动管制，嘛针对鸡卵甲饲料来检验。因为它只要被我们检出它蛋里面有的话，那我们就会依据动物用药品管理法或进行拆罚，那拆罚的金额是6万到30万这个区间。中华关府强调讲，有问题的卵是伫咧一般的通路抽检出来的，目前要求共一个批号的爱全面拢落市。若是验出卵内底可能有相关的药品，会以动物用药品管理法罚6万至30万。记者综合报道。来讲，美国这边联邦政府因为预算无过来关门，关到即马是超过40天，这个时间是历来上介久。那机关部门咧运作，国家经济、人民生活拢受到大影响。好，即马总算有新进展啦！美国参议院通过临时资金修例法案，会送去众议院来表决，通过了后交予总统川普来签字。不过，这条钱呢，敢若会当动到明年1月30。预算真正的问题若无解决，时到民主党甲共和党恐惊会继续对峙。On this vote, the yeas are 60 and the nays are 40. 3/5 of the Senate duly chosen and sworn, having voted in the affirmative. The motion upon reconsideration is agreed to. 冻结超过40日的美国联邦政府自参议通过法案的这一刻，总算为政府机关大户外开启第一道门。关键是8位民主党中间派参议员甲共和党团大胜协议投赞成票，互参议处理所需要60票去解开议事规则时间。联邦政府也安尼得到临时拨款，走向重新启动。President, after 40 long days, I'm hopeful that we can finally bring the shutdown to an end.
And I don't need to go over all the reasons why it's imperative that we get the government open as soon as possible. 不过，这份资金只有够用到2026年的1月30。到时阵，恐惊民主共和两党有缘会激烈攻防，因为当初造成政府关门的僵局并无解决。共和党虽然同意将影响2400万人保费负担的变价医疗法案延长补助延到12月12日表决，也不过不忘将伊甲预算拨做会同齐处理的民主党高层甲独立参议员桑德斯有缘表达强烈不满。I must vote no. This healthcare crisis is so severe, so urgent, so devastating for families back home. If this vote succeeds, over 20 million Americans are going to see at least a doubling in their premiums in the Affordable Care Act. 刷落来拨款法案，也要经过几道程序，才会当送入众议表决。通过了后，搁交予总统川普签字，若一切顺利，大概140万伫过去1个月来有无薪假也是无薪上班的联邦雇员，才有希望当到工作单位，也是领到政府所欠的薪水。这个写入历史记录的40字政府关门，对美国人的生活甚至经济拢已经带来冲击。根据统计，美国政府若搁继续关门落去，第4季的经济成长恐惊会抬头。感恩节假期特别到，查到美国线已经有至少2800个航班取消，9万个航班延误。空中交通大乱，另外是无关补助的中断，更加会使全美国1/8的人口摇摆度。所以参议表决虽然不是上尾的结果，不过至少已经为结束美国乱象行出重要的一步。公司新闻洪都敏编译。也英国广播公司 BBC 因为针对美国总统川普伊的演讲，这个剪接的手法呢是受到批评。BBC 的总裁甲新闻部的执行长是施吉落台。也美国总统川普这边伊是随伫咧社交媒体感谢每日电讯报伊的报道，代表这件代志。英国广播公司 BBC 总裁戴维甲新闻部执行长图内斯是接落台，因为因来叙述纪录片电视节目讲角剧，方发现将2段传播演说内容剪辑连接，看起来就像伊对2021年1月7日国会3种不同进行煽动。规个事件来自每日电讯报广播 BBC 编辑标准委员会国部顾问普雷斯考特提供的一份档案报告，针对伫以色列甲巴勒斯坦伊斯兰主义运动组织哈马斯战争，看新北基地甲传播演说等新闻的处理有过失。But the BBC was slow to respond to the latest allegations, and I think they were flat-footed for 3 or 4 days when the story broke about the Michael Prescott dossier. 报道指出，讲角镜的纪录片中呈现一段川普对支持者讲：“咱爱同齐行到国会去，咱爱奋战到底。”也不过，其实这几句话是伫个演讲中计划1点钟的2段内容斗做伙的。川普原本有讲到的是以和平、佮爱国方式，互恁的声音互听到。去互删除，也就是讲，这个剪接方式会互观众误会川普是直接煽动暴力冲入国会。美国总统川普伫社群媒体发文感谢公布的每日电讯报。戴维查到暗宣布时节，伊表示，甲所有公共机构共款 ，BBC 并不是完美无缺点，将其为责任家己承担。新闻部执行长图内斯承认，确实犯了错误，也毋过也澄清 BBC 新闻部存在制度性偏见的指控是错误的。公司新闻黄伟林编译。欧洲遮西南欧葡萄牙大约有10万人上街头，是发生什么代志？这10万人是抗议政府的解决方案，因为因认为政府来限制女性的工作权，损害劳工的权益。也亚洲这边，南亚孟加拉是有上百个老师示威，要求爱加薪水，警察使用水炮甲催泪ga스来赶人。在西南欧的葡萄牙，差不多10万人客满首都里斯本的主要街路，因提反对劳动改革标语，抗议总理蒙特内哥罗的提案。内容包含非典型就业，而且负12岁以下囡仔员工设定上佳工作标准，因讲是限制因的罢工权，甲限制市领当中妇女申请春秋工时时间，甲减少流产假的日数。中游县政府讲，改革目的是为提高劳动生产力。工会是表示，这项计划会削弱劳工的权益。De poderem desempenhar as suas profissões e terem colocar questões muito difíceis sobre si próprias, que é se devem ou não apostar nas suas carreiras profissionais em prol da educação dos seus filhos e da proteção dos seus filhos. Isso não pode acontecer. E, além disso, encara-se este
modelo de medidas do pacote laboral como medidas de direitos de 1973 ou até anteriores. E o governo chamou-lhe trabalho para o século XXI. É uma liberalização declarada. 警方用强力水条驱离群众，拄到喷伫一个示威者的面，互局势更较紧张。数百南下国家孟加拉的小学老师伫首都打卡示威，要求加薪水，所互警方用催泪甲苏打水炮赶走。警方表示，有示威者想要冲破路障，而且向因拼砖仔，才会互警方镇暴清场。就伫个一阵混乱当中，造成真侪人受伤，而且互警方拘留。根据了解，孟加拉真侪小学老师无伫政府的薪水体系内底，因长期争取薪水结构化所无成功。目前孟加拉有超过38万老师助理罢工，互全国65000间公立小学停课。公视新闻新闻台报道。你讲历史年优享组的小说《台湾漫游录》是摕到美国国家图书奖，最后是第一届有台湾人来摕奖。也这本册呢是透过游记、透过假实来讨论台湾的历史，来讨论台湾的身份认同。也这本《台湾漫游录》最近又搁得到53年奖的肯定。我书写是为了回答台湾人究竟是什么人，而我持续的书写过去，是想要迎向更好的未来。杨尚祖的小说《台湾漫游录》在2024年得到美国国家图书奖甲日本翻译大奖，各当尚无翻译做13个国家语言，也拍开台湾文学的国际知名度。小说写两位女主角由台湾食好食美的过程，书写实名者比实名者之间性别和身份等等的议题。杨尚祖讲会对假实来讨论什么是台湾人，就那像问讲什么是台湾历史，10个人10种答案。伊认为上要紧的是咱互相有共识，要伫台湾共同生活落去。我认为台湾人并不是基于血缘，不是基于语言，不是基于信仰，不是基于先来后到。重点是什么呢？重点是认同，在各种不同的族群，可能彼此有摩擦、有冲突，但是有协商，有讨论、有沟通，而我们找到答案。杨尚祖的本名是杨玉珠，甲已经过身的双生小妹杨玉辉，同齐用杨尚祖的笔名。杨尚祖讲用历史结合女性正义来书写历史结合文学，伊也积极参与公民运动，笔杆接力。杨尚祖讲，过去掠准家己是外省人，后来发现家族伫台湾尚无有100年，嘛因为受到野草唔学运、日头火运动的影响，意识到中国和台湾的无同，才互伊转向坚定台湾认同。杨尚祖指出，台湾文学史的发展定甲政治局势有关系。伊认为文学除了社会关怀，也通对国际交流做出贡献，增加外国对台湾的好感。台湾没办法看到自己的东西，应该也是殖民之下的结果啦。我们重新去看到台湾，重新去挖掘台湾自己值得诉说的东西。甚至我会说，艺术家或文学作家，我们在做的同一件事，就是我们是提炼出美的那个人，就是我们有提炼出美的技术，我们必须把美提炼出来，去向其他没有这个能力的人示范说，我们如何可能美。杨尚祖唔但文学贡献，嘛深化社会对台湾历史甲身份认同的探讨，也可以受到53年奖的肯定。针对未来的创作，杨尚祖表示，咱的历史总是较欠缺女性的形影甲角度。伊讲会继续透过小说的创作，甲台湾的女性表现出来。记者卢尚如、林晓凯家人报道。虽然还未12月，不过奥地利维也纳因真出名的古迹美专讲校前，这个圣诞节已经开幕，起码都真有过节气氛。圣诞树一粒红点都发出灿烂的光芒。圣诞节也有一个外围，也不过伫文艺气息真高的奥地利维也纳，美专宫圣诞市集已经盛大开幕。各种特色美食、节庆手工艺品，拢互游客行袂开卡。I would say it's very magical. It feels like a Christmas land, and I think this one is special because it's near the palace, and I think it has a lot of Austrian specialties here.
美沙宫是奥地利帝国伫18世纪起的巴洛克风格宫殿，也捌是有名的西西公主生活所在。后来成做维也纳重要观光景点，对真侪奥地利人来讲，伫精美的宫殿面前庆祝圣诞有特别文化意义。In Schönbrunn ist es besonders schön, einfach weil es ist ein großer Markt. Es ist direkt vorm Schloss, was auch super toll ist. Und auch das Design von den Hütten, das passt super zum Schloss dazu. 维也纳今年圣诞期真高，有14个圣诞市集，为11月初就开始，一直继续到元旦过了后，无论是外地观光客，也是当地居民，都会当享受温馨的节庆气氛。公司新闻有派顺编译。感谢观众朋友收看今日的新闻世界通，明仔载同一时间，再会。